芭蕉扇潑不清，仍得枯酒心情明。合指一算，揚起袈裟取我世經。凡間仙界比堅貞，烈火心說巧虔誠。合掌一笑，無需愛恨，只愛世經。戒恨戒憎不戒心情，心也未能靜。但戒欲戒之，可會超凡和入聖？人生關死劫輕輕鬆，千般色相偏看中，驚不染塵凡心動。今天果靠當天。